今天是2024年11月11日，法国时间星期一早上8点，中国时间下午3点。我是 Nathan， 你正在收听的是茶歇新闻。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政治经济话题。一，双十一来到，各大电商早在十月就发起打折活动。二，美国大选期间重视美国制造的商品，中国义乌订单不如以前。三，欧洲对中国汽车增加关税。以上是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新闻，我们现在一一来看。茶歇，茶歇，茶歇，茶歇新闻。今天是11月11日，很多中国人把这一天叫做双十一。双就是两个的意思，11月11日有两个十一，所以叫做双十一。这一天很多中国人会在网上买很多东西，为什么呢？2009年马云的阿里巴巴公司刚刚开始，那时公司的 CFO 张勇看见每年在美国有感恩节的打折活动，有 Thanksgiving 的打折活动，于是他建议公司也做这样的打折活动。十一月是秋天进入冬天的时候，不少人需要买冬天的衣服还有别的东西。2009年11月11日，阿里巴巴公司在中国赚的钱是平常一天的十倍。从此，每年的这一天成为电子商城打折的日子。电子商城就是人们在网上买东西的地方。其他的电子商城，其他的电商，比如说京东网、当当网、Amazon 等等，也加入了双十一的竞争。最近几年，双十一的庆祝发生了一些改变。有的公司想，既然别的公司都11月11日打折，我为什么不在11月10日就打折？为什么不早一点打折？这样大家就都在我这里买东西。于是双十一开始的日子越来越早。今年2024年是双十一开始最早的一年。从10月14日开始，有的电商就开始打折。现在中国的电商真的有很多，其中最大的有淘宝网、抖音、拼多多、小红书、京东等等。到底谁能打赢今年的双十一大战？我们拭目以待。说起义乌，你想到什么？很多外国朋友可能从来没有听过义乌这个地方，但是你身边很多 Made in China 的东西很有可能来自义乌。义乌是中国浙江省的一个城市，在这里有很多小工厂，
他们制造很多小商品，然后出口去外国。Yiwu is the world's biggest bazaar, where traders from every continent come to buy merchandise by the container load in gigantic shopping centers. 每次美国总统大选的时候，义乌的工厂总是会收到很多订单。这些工厂会做国旗、衣服等等商品，然后卖给美国的商家。不过今年和以前不一样，这一次美国的两个党都同意要减少中国制造的东西。今年拜登总统规定，美国政府不可以买中国制造的美国国旗。义乌的小工厂本来期待能在美国大选期间卖很多东西，但是结果可能让人失望。最近几年，中国的电动汽车，中国的 EV 产业越来越发达，一些公司想在欧洲建工厂，在欧洲制造汽车，然后直接卖给欧洲市场。从11月开始，欧盟 European Union 开始对来自中国的汽车征收新的关税，新的 tariff。 新的关税是 45.3%。 欧洲国家担心中国的汽车价格便宜会对欧洲自己的汽车公司造成威胁。那么以上是今天的政治经济新闻，希望你喜欢。欢迎你去我们的网站免费阅读原文。我们的节目是免费的，原文也是免费的。所以我想邀请你在 Patreon 上支持我们，你的支持会帮助我们继续做免费的节目。那么谢谢大家收听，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